知道我在想什么吗？仅仅是庆祝一个生日，你居然能翻出这么多花样，年复一年的带给我惊喜。看来这些年你写策划案锻炼出的创意和执行力确实在稳步提高。这些年有你在，我的每一次生日都过得充实圆满，让生日这个时间节点变成了让我情不自禁期待起来的特殊存在。你变着法的告诉我，这一天很重要，这一天不普通，这一天是你永远不会忘记的日期。所有的坚持与认真我都感受得到，你的心血与心思我都看在眼里，你想要传达的话我也都记住了。谢谢这个世界上独一无二的笨蛋，让我确信我是与他相匹配世上最幸福的人。至于你答应过我的话，我会一直记得，不会忘记。毕竟我许下的生日愿望，你一定会让它实现，对吗？